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如何让我们的这个 KTV 的动圈麦克风，或者是五伏电容麦克风，在接上我们的本来的这个电脑的时候，或者是这个主机板的时候桌机的时候，它麦克风太小声的问题要怎么解决？这一般我们买这个家里买这个桌机或者是笔电，或者是你买这种比较便宜的这种 USB 的音效卡，你如果把像 KTV 的麦克风或五伏电容麦插上去之后，通常会不是很大声。那我们这个影片就希望说，怎么样让它变大声一点？那大家可以先听看看，下面这个就是我们用这个桌机或者是这个像刚讲这个 USB 麦克风或者是笔电录下来，动圈麦跟电容麦的声音是像这样子。那我们现在已经在这个电脑上面了啦我们现在是用的是 Techstar 1340动圈式麦克风，然后插在我们这个本来的音效卡的麦克风孔，就是一支麦克风一部电脑，在电脑上录下来声音就是这样子这是动圈麦录下来声音就这样，没有再经过任何的什么外接音效卡啦，也没有买前级没有买其他的设备纯粹就是把家里的 KTV 麦克风拿来接在电脑上录它的声音大概就是像这样子一个代表了那我们现在把它换成这个电容麦。好，那现在是 UP660的声音了那现在已经换成电容麦把电容麦插在这个主机板后面的这个麦克风孔就是没有经过音效卡，纯粹就一支麦克风一部电脑，然后用电脑录音软体录下来的声音是像这样子这就是我们录下来的声音。我们可以买这个 X9 这个设备呢，来加在我们的这个麦克风跟电脑之间简单讲就是麦克风插在这里，这个再去接电脑的麦克风孔，这样子呢声音就会变大声。那我们现在听看看，如果使用这个 X9 之后，它的声音会怎么样？好，那现在我们是把这个1340的动圈式麦克风插到这个 X9 Pro X9 之后呢，这个前级之后呢，再从 X9 插回去我们的这个电脑的麦克风孔，然后用电脑的软体我们把它录下来所以现在大家听到是这个声音，这是动圈麦，就是我们家里唱卡拉 OK 的动圈麦接到电脑当然要经过这个 X9这个放大之后再到电脑，那我们可以把低音加强现在我们把这个绿色的按键旋转多一点，向右边多一点，那现在听到大家这个厚度会增加很多那我们可以把高音减小现在这样听起来就是比较厚实。那如果高音增强，低音减弱，大家听到的声音就会比较清亮这个虽然它的动圈麦可听起来会有点像电容麦的声音这是动圈麦动圈麦加上 X9， 然后再电脑的声音是这样子。那我们现在接下来我们用一支5伏的电容麦试试看。把声音调小一点因为电容麦就很敏感了那现在的话就是一支5伏的电容麦录下来的声音我们高音现在把它相对减弱了因为电容麦比较敏感。那中音跟低音都加强大家听到的声音会是这样子。那如果把高音增强，那就当然就很尖锐了可能就过尖了一般我们就减少一点。那这样现在大家听到就是一个5伏电容麦 UP660的声音到我们的 X9 前期放大之后，再回到我们电脑的麦克风孔所录下来的声音我们并没有买这个音效卡了只是买 X9 来做这个放大，然后回到电脑的麦克风孔并没有加钱去买其他的这个独立的音效卡了这那大家听到的声音就像这样。那如果要大声一点也可以，这样就很大声了那这样就小声一点可能比较适合那这样录下来的声音是这样子。那大家现在有听到这个，刚刚有听到它这个加 X9 之后的声音嘛那显然就变得比较大声了那它使用的办法呢，
如果是像这样子，这个就是这个白色的5伏的电容麦插在怎么样？插在这个最左边这边有2个孔，麦克风 in 的这个 3.5 进去，然后这边有麦克风 out 也是 3.5 的啊。那这一端呢？这一端呢，就等于是输出端，这是变成麦克风的输出了。刚刚是直接用麦克风很小声嘛，那我们现在经过这一台放大之后呢，来进来这个像这个是主机板的红色的麦克风口，或者呢是这个外接音效卡啊，这比较入门的这个外接音效卡的这个简单的这个音效卡这个麦克风口。或者直接加在我们后面这个 notebook 上面的麦克风口，这样子在调整上面这个 gain 高中低音就会让高中低音的高音更清亮，中音更这个饱满，低音更这个厚实啊。那它本来是调法的是说，那我都放在这个。绿色、黄色、红色都放在正中央，就是没有增减。那你向右一点点就增加了，尤其是人声的话，你录人声中音频可以加强一点这就是电容麦的话就可以这样用。那如果动圈麦的话，就要用这个大头的，大头的接在这边大头的只能接在这边。那这边一样是要去接我们的这个。本来的这个电脑的麦克风口，那这时候你的动圈麦的调法呢，这边就要调大声一点，gain就要调大一点，然后这边3个的话就按照你的需求一般高音就会几乎全开啊，低音有时候要减小一点，这样录出来的声音就比较清亮那这样录下来的声音呢，就可以把你的人声呢在电脑上面用录音软体录下来，就是会大声很多刚刚大家有听到了。然后要跟大家补充说明一下，一般用这种电脑内建的音效卡它是不能录下你在 电脑上 YouTube 的声音的啦它没有混到伴奏，就是说你如果唱歌的话比较不适合如果是有这个需求的话，你可以买我们商场里面的这个像 K10 啦、Q16啦这些独立的音效卡这个是比较入门的。那你要买高阶克索斯的、艾肯的啦，这种音效卡这个都可以那当然就可以也听到录下来这个电脑的伴奏声音，比较适合唱歌。那如果你只是要讲话，录在电脑里面让它录大声一点那就适合买这个 F9， 然后配合你家里的动圈麦，或者是贵一点的动圈麦也可以的你要买那个 Shure 的麦克风也都可以买电容麦的话就5伏电容麦，你看你这样就可以把这个电脑的声音呢录的比原来好很多。好，那有一些朋友可能不是只有录一支麦克风了有更多人要录，那有1个人、2个人、3个人、4个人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买这个扩充槽这个动圈麦扩充跟电容麦的扩充槽。那像这个 MAU401它可以接4个电容麦、5伏电容麦，那还可以单独调音量可充电的。那把这个 output 的地方呢，就接在这个我们 X9 的麦克风 in 这样子。本来我们是只有接1支麦克风嘛，那如果要比较多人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买这个来这样接在一起，这样就可以变成比较多人来使用比较多支麦克风使用，那一样可以录在电脑那一样录电脑录电脑方式就是刚刚已经讲过，就是一样这样接，然后这边右边这边插这个麦克风 output， 然后这里是接这个笔电或者是桌机的这个麦克风口都可以。那你可以接这种比较入门的这个 USB 的这个麦克风，然后自己去接电脑。那如果是笔电的话，你如果这样直接插笔电的话通常笔电抓不到，因为现在笔电很多都是2合1的这个耳麦孔所以大家要麻烦大家再去买这个耳麦孔的分接
把它转成单独的麦克风孔，或者笔电要单独的麦克风孔才可以用。那如果你是这个动圈麦的话，动圈麦的话就买这个 AC6401，那一样，这边也可以接4支动圈麦啊，那每一个麦克风可以调音量，然后这边就 output 出去，然后这边就可以接到怎么样？接到我们的这个麦克风 in， 那这里一样去接你的用线去接你的这个电脑的麦克风孔。那其实我们刚刚可以再跟大家再补充一下，如果大家有降噪的需求，就是希望说环境的声音不要收到那么多，那我们可以把高音的部分吧，本来是这样是没有变嘛，这12点钟方向是正常的，那我们就稍微减一下，像调这样子，你就会发现四周围的噪音呢就降低了很多。如果真的很吵，再把高音调小一点，这样高音这个就环境的噪音就可以减少很多。那刚刚讲这个是属于这个多人录音的时候使用的这个2个扩充的设备了哈，配合这 X9。那如果我们想要说，那我想要录在手机可不可以？录在手机的话，我们有提供，当然你可以去买独立音效卡了哈，那就可以了。那你可以买像下面我们跟大家讲这个，这个就是这个直播1号直播1号，那这个是16 bit 的，那还有这个32 bit 的，录了更精细的。这左边这个是长颈鹿录音线它可以录得更好。这2个都可以接。那怎么接呢？比如说我们是直播1号的话，我们就拿这个直播1号的这个左下角的孔接在 3.5 对 3.5 接这边，然后另外一端的 3.5 呢去接怎么样？接到 X9 的这个麦克风 out 的地方，这样子。那你这里再去接手机 Type C 的手机，或苹果15、16、17的，或者你是 iPhone 转接头，一样去接这个 iPhone 的手机，一样可以接。那这样也可以录下来，麦克风一样插在这里，一样插在这里。或者你要接在怎么电脑里面，把它当做外接音效卡也可以用，在录，而且你还可以监听耳机，这个好处是可以监听耳机。然后如果你今天想要用32 bit 的也可以买这个长颈鹿录音线。那这个绿色不接，红色就接到这个麦克风 out， 这样子。然后这里呢就接你的手机，接你的手机 Type C 的，或刚刚讲说用这个Lightning 的可以接，你就可以把声音录在手机里面这个在之前影片我们有讲到这个 OR80 长颈鹿录音线。那如果你要接在这个电脑的 USB 也可以这样子。那当然麦克风就接这里，那这里就可以接 Mac 的手机。一般的 PC 的 USB 都可以只要有 USB 可以接的都那个电脑都可以用。那你这样就可以把怎么样？把这一台配合我们的这个长颈鹿录音线长颈鹿录音线，或者是这个直播1号来做这个手机或电脑的录音使用。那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那详细的使用办法、购买方式呢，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